阿斯拉姆是马来西亚小屁孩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间在Taman Desa的日本烧烤。不要看它破破的样子。现在我们是比较早，6点，还没到6点。到了晚上的时候，这边都是会爆满人的。居给勇，一盘才11块，很划算。所以它是一人一个炉，然后自己烤。